尊敬的施瓦布主席、女士们、先生们、朋友们，我首先在中国牛年到来的时候，给大家拜年。牛年啊，象征着勤劳、奉献和富足。我衷心祝愿我们这个世界在牛年经济得以复苏和发展，人民幸福安康。我很高兴出席世界经济论坛2009年年会，并发表特别致辞。首先，我要感谢施瓦布主席的盛情邀请和周到安排。本届年会意义特殊，在历史罕见的国际金融危机之中，各国政要、企业家和专家学者聚集在这里，围绕重塑危机后的世界这一主题，共同探讨维护国际金融稳定、促进世界经济增长的举措，探索全球综合治理之道，既有重要的现实意义，也体现了会议举办者的远见卓识。各方面热切期盼从这里听到富有智慧的声音，凝聚战胜危机的力量。我们有责任向世界传递信心、勇气和希望。我预祝本届年会取得成功。我们正在经历的这场国际金融危机，使世界经济陷入上世纪大萧条以来最困难的境地。各国和国际社会纷纷采取积极应对措施，对提振信心、缓解危机、防止金融体系崩溃和世界经济深度衰退起到了重要作用。这场危机的原因是多方面的，主要是有关经济体宏观经济政策不当，长期低储蓄、高消费的发展模式难以为继，金融机构片面追逐利润而过度扩张，金融及评级机构缺乏自律，导致风险信息和资产定价失真，金融监管能力与金融创新不匹配，金融衍生品风险不断集聚和扩散。吃一堑，长一智，我们必须从中认真吸取教训，正确处理储蓄与消费的关系，金融创新与金融监管的关系，虚拟经济与实体经济的关系，从根本